拿这些 deduction 的时候，比如说我跟你说，哎，有这么多好处，你可以 deduct 这个，你可以 deduct 那个，可是你如果 deduct 太多了，你有很可能你就会被 AMT， 你就得缴 AMT。所以呢，有些事情，一方面它是一个很好的哦，你可以这样，可是你要全盘的考虑，不要说只说哦，我 charitable 我可以，我今天多放一点，然后呢，我就可以省税，你是今年可以省税，你觉得你省了部分，可是呢，你因为你拿了太多的 charitable deduction， 结果呢，你就得付 AMT。那这个待会儿我们稍微解释一下。我看到很多人这样子一脸茫然的看着我，不知道我在讲什么。不是每一个人都会，可是呢，因为现在就变成，因为它的门槛很低，所以现在就变成很多人都得缴这个税。OK， 接下来呢，我们讲，如果说你明年的话，你的这个 tax bracket 会比较高的话呢，你要怎么做？那当然你也有很多方法，你也可以说 OK， 我可以把这个明年该有的呢，我今年先，就是说你可以在你的 income 跟你的 deduction 中间呢稍微 adjust。可是呢，这个每个人都是因人而异，所以当你要这样子做的时候，你必须要跟你的 CPA 或者你帮你报税的人，或者你上 IRS 的网站去稍微查一下。有的时候你看起来，你觉得可以，可是呢，你大概不知道它的有其他的连带关系。那今天的话，我们会把这个部分做比较详细一点说明，因为 IRS 的 website 我知道很难看得懂。那我们在考 IRS 的时候，你知道他那些书，他那些 publication 加起来合起来，大概就是有超过你半个人的高。那所以呢，他们基本上就是说，他们的条文非常非常的复杂，然后呢，他们又每年改这个改那个，然后呢，改来改去呢，有的时候呢，这个真的做税的人也不见得就是你能够完全了解到它中间的前一年跟后一年的因果关系。所以呢，有的时候呢，很多人就是以为自己，哎呀，我已经省了税了，节了税了，然后呢，可是事实上到后来，你很可能要付更多。那这个都是就是说，其实基本上的话，都只是说，因为你没有了解的非常彻底而已。那这个我今天会比较注重讲一个 convert traditional IRA 到 Roth， 因为今年呢，这个方面的 conversion 的这个 process 呢，改变了非常非常的大。那我先提一下为什么为什么今年的税法改变这么多？基本上这个税法呢都跟经济情况有关系。那奥巴马上台以后呢，因为他很努力的想去你们也知道，就是他一上台然后一大堆的这个金融风暴，然后呢，美国也印了一大堆的钞票，去解决他的财务问题。可是呢，这个总是要有一个直线，它不能一直印钞票。所以呢，他现在呢就必须要用在税方面呢做一些调整，然后呢增加他的这个财税收支。现在不止 federal 有问题，各个州都有很可能就说发不出来他们这些我有听到消息，有些州今年大概 state refund 大概很难发得出来，他们很可能要 delay 或者是要用其他的方法。那当然他们 delay 他们就要付你 interest。那基本上的话，就是说 federal 也有问题，各州政府他们也有问题，他们怎么样解决他们的财务问题？他们就是只好呢用增加税收。可是呢，增加税收呢会影响选举的结果，所以呢很多事情呢，它必须要做得好像很好看，然后呢，事实上呢不会引起太大的愤怒。那基本上 convert traditional IRA 到 Roth 是一个很好的，在政府来讲，因为它这样子可以让你今年就是在这1-2年之内，你如果 convert， 你缴了比较多的税，基本上政府它先收这些税收。那相对的呢，对 taxpayer 有什么好处呢？待会儿我们来讲。当然，他也不可能只为了就是说他自己要增加税收，然后呢大家都不愿意这样做，所以他有一些 incentive。可是这些 incentive 对你而言合不合用？我今天会把所有的 pro 跟 con 都讲给大家听，然后你自己衡量你的情况。因为我知道现在有很多我这下用词要比较小心一点，不过我还是要把实情告诉大家，就是说你如果说有一些 investor，
advisor 啊，或者是什么样子，他会跟你讲，哎呀，这个 conversion 有多好啊，然后你什么的。当然，基本上来讲的话，很可能他讲的都没有错，可是你还是必须要考量一下你自己的情况，你适不适合，因为他们讲的部分呢，大概都没有那么深入的告诉你说你在 tax 方面你会有什么收益，或者你会有什么核算，你认为听起来它好像你可以 take advantage， 可是呢必须要了解全盘的考虑，你才知道 consequence 是什么。那今天我们花一点时间讲这些 conversion， 因为我相信你们在今年之内，你们会接到很多的电话，或者介绍很多的那个 brochure， 大概都是这些你的这些应该是 advisor 啊，或者是这些人打电话来跟你讲说，哎呀，你一定要做 conversion， 它有多好啊。那你们现在呢，就先有个资料，我没有意思说他们说的错，可是你有一些资料，你自己知道，你衡量你的情况跟他讲的是不是符合。然后呢，我们如果有时间的话，我们讲一下 incentive stock option。这个呢，越来越多公司有这个，然后我也常常接到电话，可是呢，大部分人都不懂这个是什么东西。为什么现在会有比较多？因为现在很多公司他不太愿意付你 cash bonus， 然后呢，他就是拿了一大堆这个 stock 给你当做那个 bonus 啊，或者各式各样的 incentive。然后呢，他都会跟你讲，哎呀，你这个不用付税啊，等到你卖的时候呢，你就是拿了就是 long term 的这个你只要付15% 的 tax， 可是呢，它中间有非常非常多的条款，所以很多人呢，在他 exercise 跟他都认为他不要付税，或者他只要付一点点的税，可是当他真正报税的时候，他才发现他没有 meet。这个 criteria 没有 meet that criteria， 结果呢，你所有的 tax advantage 全部都失去了。然后呢，或者是说 ISO 呢会牵涉到 AMT 的 tax 的问题，这个也是很多人都不知道的。然后呢，因为 ISO 呢，基本上它的金额都蛮大的，你很可能公司给你1000张股票或者是5000张股票，然后等到你 exercise 的时候 ，OK， 我帮你多出来1-2万块钱收入，可是你本来以为这些是很低的，因为这些都要变成你的当年的 income。可是呢，你如果没有好好的计划的话，你很可能付到你的原来的你本来20%、30% 的 tax bracket。如果你有一个条件不符合的话，或者是说你通通符合，可是呢，你会牵涉到你的 AMT 的问题，所以你要 exercise 之前呢，最好自己算一算，如果你懂得怎么弄，或者呢，请专家帮你算一算，这样子做合不合适，或者呢，你把它分开来2年。不要在同一年里面，然后呢，这样子的话，是不是不要在同一年里面都 exercise 都卖掉的话，这样子你就不会付这么多的税。OK， 我们刚才这个大家都比较清楚。你如果是 401k 403457的话，你 maximum 的话是16500或22000。如果是你是50岁以上的话，这个的话就是说你可以在公司每个月，或者是说。这个是跟你公司，因为这几个基本上大概都是company sponsor 的，所以就是看你公司跟你之间的那个你们之间 contract 是怎么签。不过你 maximum 你大概只能拿到这么样多。然后当然你如果是个人的话，你也可以有一些 IRA。你如果是公司的话，也有一些。然后呢，公司比较复杂一点。今天我们大家都不讲公司了，因为这个。时间的关系，我们公司大概就只跳过。不过你如果是个人的话，你如果譬如说你是 realtor， 或者是你会是其他的，你拿1099的这种的话，你也可以有 IRA， 那它的 maximum 就不太一样。那像这种的话，你可以设立你个人的 IRA。那像这种的话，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用，这个是给那种不是 W2 的报税者他可以用。